我是魏老板，50万订阅了，又一次。我们上一集已经回答完了恋爱篇，这一集我们要来又挑了10个题目来回答，就是杂七杂八什么都有的，你们来回回看咯。如果喜欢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追我的 IG 哦。哇，第一题也蛮多人问过我的，就是请问有去算过命或庙里求签吗？有没有印象深刻或觉得很玄很妙的事情？我曾经有被一个初次见面的算命老师说，小姐你要赶快去创业，你是大老板命，你要去创业，知道吗？几岁的时候？应该已经10年前了。然后我就想说，他是不是有看新闻？因为我觉得有点奇怪啊。如果没有，就觉得还蛮妙的，就觉得这样算命这种事情是不是还蛮玄的？可是我就很怀疑他是不是有看新闻。因为我那个时候那个离婚的新闻电视开下去都在讲，所以想说他会不会是知道我是谁？对，所以才这样讲。好，然后另外一个是有一个算命老师是我妈的朋友，也是十几年前的事情了。他跟我妈说，你女儿的人生会很传奇，但他也没有解释是什么传奇，是怎样的也没讲。然后我就想说，那我现在我是觉得也还好啊。对啊，好像讲的多什么，但我就觉得啊，就现在这样子啊。我知道他一定是包装的讲的传奇，他其实是在讲说起伏很大。人生高点跟跌落低点，只是他不敢这样跟我妈讲。拥有过20，失去了20，会从天堂到地狱。会认为自己算财富自由了吗？但不算啊，在我买不起私人飞机前都不算。我发现大家好像有一点太在乎这4个字，追求财富自由。老实说，有这种人吗？你去问世界100大富豪，我相信他们也都不会说自己财富自由，还是有人继续赚钱。就是没有人会觉得我不缺钱了，我要什么都有了，不会有的。因为当他到了那个 level 的时候，他又有更想要的东西，跟他买不起的东西了。会随着你的年龄跟你的阅历标准就不同了。所以你不能用现在去想那些有钱人，他们一定都财富自由，他会有更多要烦恼的事情，跟他的财务杠杆会跟以前的他不一样。所以我不觉得有财务自由，我觉得大家不要被这个词绑架。你可以追求财富自由，但是你不要觉得没有达到就很焦虑，那它就不是你的动力，而是你的焦虑。不要觉得我几岁了没有达到财务自由就很逊，不要这样子对待自己。有多少人有得到这个啦？在大学的时候应该多努力一点什么事情，或是魏老板觉得员工在学校里面应该要学会的事情。我觉得大家在大学里面那种什么18岁到22岁之间，就是把握青春啊，你就多谈恋爱啊，多参加社团啊。然后我觉得大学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我们国小、国中、高中比较容易被老师或教授当小孩。他不会用大人的方法跟你平起平坐的谈事情，可是大学会。大学的时候，通常他会把你当大人，跟你一起讨论一个议题。你会发现你跟大人的距离减少了，而不是只要听命行事就好了。我觉得这个是跟国高中青少年不一样的地方。你要不要用一个大人的角色去跟这个社会相处？那我觉得很多人在大学的时候好像没有做这件事情，所以出社会的时候会很小白，不太知道怎么跟别人打交道。那个时候你却又要去上班的时候，就会蛮辛苦的。你要不要趁那时候拓展你的这个关系跟你的社交能力啊？那感觉是一个练习的地方。对，大学那个4年不要浪费掉，去建立你跟社会跟大人的关系。想听魏老板分享以前考大学的经验，最近刚好要考学测，我们以前叫联考，不叫学测，咱一样啦，就大考。那我其实不是联考上大学的，我是推甄上大学的，我不知道现在叫什么，也叫推甄，也叫推甄，就是你可以不用去考那个大学联考就可以上大学了。我们那时候的规矩是，你要先预测自己的弱点可能在哪里，就先去申请那些学校，然后才考。那我那时候就有点看不起自己，就想说啊，我也没什么在念书，然后成绩算中间的，也不是全班前几名，我就都没有申请国立的大学，考出来之后考好的要死。对，就超后悔，因为我成绩可以上政大。真假？我推甄的成绩，因为推甄每个学校它不是全部全科都采，它是这个科系它只要看，比方它只要看国英，或这个科系它只要看数理。那我就是有些科目很好，满几分，可是我有一些科目特别不好，所以如果联考对我是不有利的，那推甄对我就是很加分的。结果我就错过了政大新闻系。哇，对，因为我那时候我想要念的是传播或新闻相关的，然后政大对我来说就觉得哇太遥不可及了，我不可能吧，就没有报，所以就很可惜，对不对？没关系啊，这样子可能主播。对，但是不一定啊，因为我念的有可能后面也是走这条路啊。我只是那时候想要念新闻系或是传播类的，想要当新闻媒体记者。我跟你说，读政大的话，你就没时间弄网拍了。怎样？我会很认真念书吗？教授很凶，考不过，就不会像乡下的学校那么无聊。对，因为台北太好玩了，因为我们学校在山上，太无聊死了。你就疯狂打电动、线上游戏，然后网拍。对啊，对。如果在台北，可能就比较稀里哗哗。对。然后结果后来所有私立的就全部都可以上嘛。我那时候莫名其妙又觉得，哎呦，既然有上去念好了，又不想要面对大学联考，你知道吗？因为自己也觉得大学联考对我应该也不会比较有利。然后再加上你那半年都可以玩咯，对，因为它是在半年前，你只要现在同意去念哪些学校，你基本上这半年就是耶，每开始准备毕业的那些布置什么的。我告诉你，大家都在模拟考什么的，我们都在图书馆玩聊天。
我们根本去学校，这根本就是去放假的。可是所有人都还在模拟考，我们都不用考，老师也不会管你。对，超爽，因为你已经有学校念了，学校也不管你，我们就打球、聊天、打赛。老师还会嫌你太吵，叫你去读书。你们出去，请假好吧？对啊，就比别人多放了半年的假。那你看那时候就是这样子。但我觉得我那时候获得很好的经验是，因为考太好，所以几乎每间私立都有请我去面试嘛。那我就去了一 round， 那个面试对我的加分很大。就是我去各个学校面试的时候，那各个学校都有自己的考试跟自己问答的方式。我觉得那时候学到蛮多，那个巡回之旅蛮好玩的。你就发现你被问很多你以前没有被挑战过的题目。我有被问到很多我根本答不出来的题目。我想说，我只是一个高中生，你怎么会叫我回答这个？怎么叫你分析什么国家政策的什么东西？那我就想，天哪，我只是一个高三生，这个我哪懂？反正我就是大方承认说，这个部分我没有接触过。可是我希望我成为新闻的从业人员之后，我可以学习这一块。然后后来那个教授在联系我的时候，他说我的面试是第1名。然后我说为什么？他说没有人答得出来那一题，可是只有你是用这种态度去面对。然后他说大部分人都瞎掰、硬掰，然后扯一些莫名其妙的内容，然后根本就不相关，就不懂装懂的意思。所以你看，我在那时候就感觉到，就是不懂就说不懂了，就跟很多大公司面试你一样，我要看的是你的态度，我不是要你答出正确答案，因为我早就知道你不会有答案。面对你没有答案或你不懂的事情，你是用什么态度去面对的？这才是我要看的点。所以大家去面试的时候，不要再想说他问我这个我答不出来怎么办？我分数一定很低。不会的，人家是要看你的态度而已。所以就很好玩啊。那时候巡回起来就蛮好玩的，但就没什么志气，然后有什么学校念就爱玩啊。想问魏老板，我已经成年23岁了，父母说女生一个人在外面很危险，11点后不要在外面啊，就是有门禁的意思。是哦，如果是我会说，那几岁才不危险？几岁？33就不危险了吗？所以还要再10年的意思吗？我不懂。如果你觉得危险，几岁会不危险？永远都危险啊。对啊，那哪有几岁的问题？是不是？对啊，所以我一定会先挑战父母的权威。那几岁不危险？就被赏你2巴掌。我一定是这种挑战权威的小孩。就那这样几岁不危险？好像都很危险，好像。对啊，对啊，所以都一样危险啊。他要干嘛的时候，你几岁？对。然后23岁哦，我会觉得。你有想要在家里住一辈子吗？因为我是15岁就主动说我要去住校的女生，就已经觉得家里的管理很烦，受不了，整天跟爸妈吵架，所以我高1 15岁就去住宿了，就脱离原生家庭。我还没有搬离原生家庭的时候，都是玩到公车最后一班才回家，那就会被骂啊，就会像这样，就觉得没有自由，所以就去住校了，然后提早去面对要独立的生活嘛。然后大学也租房子在外面住，那你就顺理成章，你不会再搬回原生家庭了。所以我觉得不管男生女生啊，就是早一点有个理由离开原生家庭，会帮助自己比较及早独立，不然你就一直被管啊，都这样子啊。我就是住在家里被管来管去。你就是住在家里被管，没办法搬走吗？对啊，你不想吧？后来觉得在家里废也蛮，在家里也挺舒服的，对不对？冰箱打开就有东西吃。我跟你说，是你没自由过啊。就是如果你想要这些东西，你就会没有自由。对，但是你要去面对，就是冰箱得自己采买，垃圾要自己倒，3餐要自己打理的时候，但你有高度的自由。我觉得是，如果你已经开始感觉到跟父母的冲突，而你又觉得你的年龄是个大人了，应该要自己负责了的时候，差不多就是你要脱离原生家庭的开始。你有这种想法，觉得为什么要这样？就是了，我在15岁我就感觉到这样了。啊，你现在23，你感觉到了，那你要不要开始规划？怎么样能够负担自己在外面的房租？很笼统的想知道魏老板的愿望或想达成的目标是什么？我小时候都会做一个很特别的梦，我会梦到我是一个远征队，就像有点像魔界远征队，是一个团队嘛，然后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超能力。你是游戏打太多，线上游戏打太多。然后我们每遇到一个困难，就是团队里面的谁他会去打开这个山洞的门，然后什么要爬高的时候是谁会飞他就可以上去看什么什么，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能力可以在需要的时候贡献出来，然后我就带着这个团队可能要去找什么宝藏啊，或者是要去完成什么事情啊，就常常做类似这样子的梦，每次做完这个梦是很开心的。那后来对应到我创业之后，我要找很多的部门的员工或主管的时候，我就对应起这个梦，就觉得有点像这个旅程。你在找你团队里面有超能力的人，帮助你解决很多的问题，然后我们组的这个队伍一起往我们共同的目标去。我觉得这个过程很像创业，给我很大的成就感。所以当我在建立现在第2家的公司，第2次创业的公司的时候，我就想要创造自己的游戏规则，就是我们公司自己的文化、自己的管理方式、自己公司的装潢，就是不像一般普通外面公司的装潢就是这样规规矩矩、死死的。我们就是很开放性的，这是我想做的事情。你不觉得很有趣吗？如果有一群人有共同的目标，大家在这边努力，我也做得很开心，你也找到你的价值，
在这个舞台上面发光。我觉得这是一件很浪漫的事情。水瓶座的浪漫，对，很浪漫啊！你人生何德何能可以找到跟你有共同目标的人，然后大家组成一个队伍，一起往目标前进，并且在路上解决各个困难这不浪漫吗？我觉得这也可以比喻成，就是感觉是参加系学会，然后我们一起举办的一个活动，然后大家一起筹备一个共同。对，然后你有你负责的，他有他负责的嘛，然后大家那天晚上办起来的活动的成就感，大家一起享受嘛，很成功。然后有一个革命的情感在嘛，对，我把他这一段旅程放在我的一个创业，希望大家加入的人有得到这样的归属感跟这样的热情，跟你愿意在这里付出，我们也有我们的回馈，那大家是有一个共同目标。我觉得这个东西让我觉得很有价值跟很有意义，所以我每次的理性后面都有很浓的感性。对，身边有一个长相漂亮、人缘跟异性缘都很好的朋友，不自觉的会对他产生嫉妒心，该怎么调试这种心态呢？我觉得有嫉妒心不是坏事啊，因为有嫉妒心是表示你也在意，对，你也想要，所以你应该要借由这个去理解，我也想要这样。例如你写的，你也想要漂亮，你也想要有人缘跟异性缘，这就是你在意的事情，而不是在意他只是因为得到了你想要的东西，所以你嫉妒他。那你要因为这样子去理解，你想要的是他身上拥有的那些东西跟特质，那你就去努力得到，你就会快乐了。你不要让自己停留在他凭什么，他为什么可以，他什么什么这种嫉妒心。这个嫉妒心你要把它升华，你要利用你的嫉妒心，踩着你的嫉妒心往上爬。不要让这个嫉妒心就只是嫉妒而已，那很逊对，太逊了，停留在嫉妒。你要利用这个嫉妒心成为你的动力。那我也要变漂亮。那要怎么变漂亮？你可以去研究很多东西，研究穿搭，研究时尚。哇，你的人生因为这样开了一大块漂亮的东西都在这。对啊，因为那是你想要的东西，你想要漂亮。好，异性缘，你也会借此搞不好去研究两性关系，借此去更加了解自己的魅力在哪里，我可以用什么东西吸引别人。你会在这个地方下苦功下心力，然后那些东西就会变成你成长的养分，这样子就没有不好。这样的嫉妒心是好的。郭老板自己觉得最丢脸的一件事很多我们小时候应该有那种认错别人，以为他是自己的爸爸，就跑上去抱他的手臂，然后抬头一看，是个陌生人。大家讲一个近期最丢脸的，成为郭老板之后比较丢脸的。对，我想到一个，你先讲。我很不会认车，我就大概认就是好白色的车，我就会跳上去。这我也有过。对，然后所以我们公司车，我就会直接开车门，然后坐上去，然后还直接那个等一下好，那什么什么，我才发现他不是我司机，然后我还把人家打开，然后那个什么还开始交代事情超丢脸。然后想说你哪位？对啊，你这个路人，你上来干嘛？人家只是停个红灯而已我就直接冲上去，然后打开，然后坐上去了。然后还想说，那你们为什么不锁门呢？自己错还怪别人，而且上面超多人，不是走他，全家大小都在上，全家大小想说什么东西，然后我就抱歉，不好意思，赶快逃走，太丢脸了。你刚刚想要什么？要讲吗？之前有一集你有说你会站在电梯里面，然后想说我家在几楼那个每天都在发生。我家在几楼？因为我住过太多租房，每一次当我记起来他在几楼的时候，我大概就要搬家了。好，有时候4楼，有时候6楼，有时候8楼，然后公司又9楼，然后公司我又搬了那么多次。我们公司从2楼、3楼的搬到2楼了，现在又搬到9楼，我真的记不住。我每天在按 B 卡的时候都想说，我到底要按几楼？我都要卡在那里很久我跟你讲，一个人的时候真的还好，因为没有人嘛。最尴尬是旁边有人，旁边有人的时候，然后你在那边随便乱按，假装随便乱按，因为有些卡只能到那些楼层。对，按一排。你那个一逼你按4楼的时候根本不能按，因为你那张卡是9楼的卡，只会更尴尬而已。所以我曾经有过那种，我就没去按然后我就躲在后面想说几楼的时候，然后一人一个一个的出去，直到没有人我才敢按，因为我不想要让他们发现这个人怎么会不知道自己要去几楼啦，超蠢。好笑。然后我也常常在自己家里面的时候拿公司的卡去逼，然后在公司的时候拿家里的卡去逼，然后就觉得我也有好烦。我超希望人类的科技要进步一点，就全部可以扫视网膜就好嘛。就像我们公司 B 卡那个直接到那楼层来。对嘛，是对嘛，对啊。现在目前只有那个办公室会有逼完自动带我到我这张卡的楼层，我们不用再记我们住几楼，对吗？科技就是该这样啊，干嘛浪费我们人类的能量呢？还怪别人，忘记自己家地址啊？会，地址我通常都写不出来，门牌号码几号几巷，我真的记不住。对，我都要打电话问我助理说，那个我家地址是多少？翻过来懂。他一定想说，老板真的是个智障。好啦，今天是很欢乐的一集 Q&A， 希望有解答到大家的疑问。我们下次是80万订阅见咯。
如果喜欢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追我的IG哦。